我们先来看这个视频。这其中所有的音效都是使用 AI 生成的，我们可以看到效果还是相当不错的。在我之前更新的视频中呢，我介绍了不少使用 AI 生成视频画面、文案和视频配音的工具，但是对于一个精彩的视频来说，音效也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在视频当中增加适当的音效，可以增加视频的趣味性，通过听觉使得观众身临其境，甚至在一定程度上也可以缓解观众的视觉疲劳，增加视频的吸引力。大家好，我是九姨，欢迎各位小伙伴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将带领大家测试两款非常好用的音效生成工具，我们一起来探索吧。首先我们来看看 Optimizer AI， 这是我最近才发现的 AI 工具，可以根据提示词一键生成音效，并且会提供多个相似音效供我们选择，效果也是非常好的。话不多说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具体是怎么操作的吧。首先我们来到 Optimizer AI 的官网，在首页会显示一些声音的案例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点开看看。我们可以看到界面上的 Make a Sound， 目前这个工具需要在 Discord 上面进行使用。我们点击 Make a Sound 会跳转到这个界面。如果我们没有 Discord 账号的话，可以按照这里的提示自行注册一个。有账号的小伙伴可以直接点击下方的 Already have an account， 使用邮箱或者使用移动设备扫码进行登录。我这里选择扫码登录。这时候我们跳转到了 Optimizer AI 的主页，需要我们点击左侧的 Generate。 这里的使用方法和之前的很多工具是一致的。我们在输入框里输入斜线，会出现一系列的选项，我们点击 Generate， 在后方的提示词位置输入我们想要生成声音的提示词，这里需要使用英文进行输入，必要的时候我们可以使用翻译工具。我在这里输入雨落在书页上的声音，输入完成之后，点击方框外面的增加1，在这里可以选择生成音频的长度，范围是 0.1 秒到10秒。选择完成之后，我们点击回车就可以了。稍微等待一会儿，我们需要的音频就生成了。我们可以播放一下试试。这个工具生成的时间还是很快的，几秒钟就可以完成了。在我们输入后一个的提示词时，前一个的音频就已经被制作出来了。至于生成的次数，目前测试来看并没有次数的限制，使用起来还是非常方便的。我利用这个工具为一些生成的视频增加了音效，成品合集我会放在本期视频的最后方，感兴趣的小伙伴一定要看到最后哦。相信大家对 Pika Labs 并不陌生，在之前我们经常使用 Pika Labs 生成视频画面，但是最近 Pika Labs 进行了更新，我们可以在生成视频的同时为视频增加音效，也可以在生成视频之后点击 Edit 增加音效。我们来看看具体的操作方法。首先我们来到 Pika Art 主页，点击尝试，在操作页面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已经生成的视频，有的视频是有音效的，有的视频是没有的，大家可以自行浏览一下。这里有2种使用 AI 生成音效的方法，我们分别来进行介绍。首先来看看第一种，在生成视频的同时添加音效。我们可以在输入框里输入想要生成的画面和声音提示词，打开下方增加声音的按钮，点击生成，这样就可以直接生成有背景音效的视频。然后我们再来看看第二种，
也就是先生成视频，再为视频增加音效。我们随便选择一个已经生成的视频，点击下方的 Edit 进行编辑，然后点击增加音效，编辑音效所需要的提示词，点击生成，这样就可以为已经生成的视频增加音效了。在这里，同样会为一个视频提供几种不同的音效，可供创作者进行选择。确定好合适的音效之后，点击继续，这样就能为视频生成音效了，效果也是非常好的。但是目前这个功能只对升级专业版本或者是内测用户进行开放。如果后续能开启公测或者可以免费使用，那就更好了。我会持续关注后续的进展。如果后续开放公测使用的话，我会在这个视频的说明栏或者是我的社区进行留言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关注一下。相信有很多小伙伴都在好奇 AI 音效工具的使用场景是什么，或者说应该在什么类型的视频里使用 AI 音效。我们可以在故事类的频道中使用 AI 音效。如果我们创作的内容是讲故事，光讲故事的话，形式会非常的单一，容易形成审美疲劳。我们可以按照故事的发展，为视频增加适当的音效，能够吸引观看者的眼球，制造一些身临其境的感受。一些沉浸式的频道也可以使用 AI 音效进行配音。我们可以使用 AI 制造一些白噪音等等。还有一些卡通类的视频，甚至是漫画类的视频，也可以增加 AI 音效。当然，我们平时在制作视频时，在转场的位置也可以增加一些音效。音效工具的出现其实是方便了我们寻找特定的音效素材，可以直接通过文案描述生成音效，这样就不需要在音效库里苦苦寻找了，也变相的提高了我们的剪辑效率。当然了，我这里只是简单的举几个例子，大家肯定早就想好了适合自己的使用场景，一起来试试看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